第一天钱包就被抢了，而作为特警的前男友正好在执勤。听到熟悉的声音传来，正背对着我跟一排特警训话的秦彻身体猛然一滞。就在他下意识想忽略的时候，身后的女人径直走到了他面前，气呼呼地说：“你是队长吗？拜托你行不行？我所有东西都在里面。”我面露焦急地等待着面前男人的回应。而秦彻因为全副武装，他的面部背负着黑布，眼睛也戴着黑色护目镜，头上还戴着黑色战术头盔，整个人都被黑色包裹着，连根头发丝都看不出来，更别说他的表情了。可我不知道的是，被黑色覆着的面具下，那双眼睛正紧锁着我。秦彻站在原地，垂眸看着眼前熟悉的不能再熟悉的面孔，恍惚了一瞬，他盯着我看了几秒，甚至忘记了反应。虽然是几秒，可对于我来说，就像是一个世纪那么长。我转头看了眼站着笔直的特警队员们，向他们投去一个求助的眼神。队员段虎身体一提，刚准备开口的时候，众人耳机里就传来了严肃的命令：目标已出现，犯罪嫌疑人正朝着出口大厅处走去，所有小队立即行动。秦彻立即做出反应，一个行动的手势，所有人即刻朝着大厅处快速移动。擦过我身边的时候，秦彻对我低语了一声：“在这里等我回来。”当犯罪嫌疑人一出机场大厅的时候，秦彻第一个冲上去，然后是所带的特警队伍，他们迅速疏散群众，然后更多的警察不知道从哪里冒出来，纷纷控制了现场。犯罪嫌疑人从出门到被抓，也只用了不到3分钟的时间。秦彻把人交给队友后，转身就朝装甲车那边看去，哪里还有我的身影？他瞳孔微缩，镜片下的鹰眉微蹙，紧接着朝着其他处巡逻的队友传话：“看到刚才求助女人的，立即报告。”几秒后，耳机里传出队友的回答：“秦队，刚才我看有警察跑过去帮忙了，应该没问题的。”秦彻报告位置。耳机那头微愣下，在左侧广场附近。随后，只见秦彻健步如飞地朝那边奔去，身后的几个队员个个持着枪，面面相觑了下，有点摸不着头脑。跟在秦队身边5年，从没看过他现在这副着急的模样。想当初他为了救平民交换人质的时候，嫌疑人把刀架在他脖子都没有一丝慌乱，怎么今天这么反常？段虎看着秦队远去的背影，用手肘倒了倒身边的齐飞，揶揄道：“老飞，秦队是不是有情况？”齐飞端正地握着枪，站得笔直。虽然比军事能力在队里仅次于秦队，但是感情这方面他就是榆木疙瘩。他转过脑袋，一知半解地看了段虎一眼：“什么情况？”段虎嘶了一声：“就刚才那个女人啊，头一次看秦队紧张了。你想多了吧？刚才秦队对她可是没说一个字，细胳膊细腿的。秦队紧张什么？紧张他走路不小心摔断腿吗？那好像也跟咱们没关系。”齐飞一句话说完，其他几个队友都起哄似的笑了几声。段虎在黑色护目镜下狠狠地白了齐飞一眼：“怪不得你现在还没女朋友，不开窍，搞得你好像有女朋友似的。”段虎闭眼咬牙，无语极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陈局长走了过来：“秦彻呢？”几人立刻立正，呈待命状态。报告，秦队去追一个女人了。女人？什么女人？陈局长反问。秦彻向来对男女感情没什么兴趣，局里3番5次给他介绍优秀的女青年，每次他不都是放了鸽子，就连李首长的千金都不例外。他不相信能有什么女人让他去追。就在他疑惑的时候，段虎忽然打报告：“报告，秦队回来了。”话落，众人抬头朝着前方看去，只见秦彻怀里正抱着刚才的那个女人朝这边走来。在场的每个人双眼瞪得像牛眼，属实有点夸张。要不是有眼镜遮挡着，一定会更夸张。就连陈局长都不可置信地看着走上前的秦彻，甚至秦彻喊了一声报告，他都差点忘记了接话。他怀里的女人个子最多1.6米，不能再多了。穿着一身简单的牛仔衬衫装，微卷的黑发散落在肩头，精致的小脸上虽然只是轻施粉黛，却已经精致漂亮到了极致，身上透了一股天生的清冷。而此时此刻，我正局促的不敢抬头。好歹也是个当局长的，陈局长快速收敛好自己的表情，正色道：“秦彻，怎么回事？”陈局，刚才有人抢了他的包，因为正在出任务，没及时出手，现在他包丢了，脚扭伤了。作为保护人民的警察，应当负责到底，所以你就把人抱回来了。是，他回答的理所应当，丝毫没有半点犹豫。局长扫了眼秦彻怀里局促的我，脸上闪过一丝意味深长的笑。同志，刚才没及时帮你追回东西，我们也有责任。如果你不介意的话，先跟我们回特警队，队里有医务室，你的东西我马上派人去追回，保证给你一个交代，你看怎么样？我尴尬的被男人抱着，我想下来，可是我动一下，男人手上的力量就减了几分，加上脚腕的伤，我根本没有力气去反抗。我想都没想就要拒绝，就这么办了。用字还没说话出口，秦彻低沉的声音就已经打断我的话，替我做出了决定。我下意识的抬头看他的眼，一片漆黑，遮住了男人所有的思绪。我就这样被迫坐进了特警装甲车里。一路上，车子开得特别平稳，一点声音都没有。车子忽然来了个急刹，我没坐稳身子，向一侧倒去。好巧不巧，身体趴在了旁边的秦彻身上。男人身体给人的感觉都是坚硬的，加上装备更是个人。我吃痛的哼了一声。就那一瞬间，我感觉所有人的目光都锁在了他的身上。没事吧？醇厚磁性的声音从头上传来的同时，秦彻一手扶正我。我此时感觉就像是被围观的异类，我尴尬地抿了下唇，轻声说了句没事后，就刻意避开了他的目光，低头不语。秦彻垂眸望着我刻意疏远的动作，心里五味杂陈。当年那个小女孩长大了，那个一声不响就消失在他世界里的我终于回来了。一路上，车子里安静的有些诡异，直到到了特警支队，车子停下的那一刻，我的神情还是有些恍惚的。我被秦彻抱着走去了医务室，然后头也不回地离开了那里。期间，两人一句话也没说，这种异样的感觉让我快要透不过气来。当时我只有一个想法，就是离开这里。至于身份证件什么的，他们找到了，我明天去警局认领也是一样的。心里这样想着，我一刻也不想在这里待下去。可是我刚一起来，刚才出警的段虎一群人就都围了过来。此时，他们身上厚重的作战服已经换成了一身训练服。看我起身，段虎连忙扶我重新坐下，殷勤地开口：“你别起来，小心又受伤了。”就是，待会秦队又该紧张了。我心想他们肯定是误会了什么，尴尬地笑了声，连忙解释：“
我没事，你们别误会，我和你们队长不熟。我话音还没落，就看见门口走进来了一个人影，目测至少在1.9米以上。男人身材高大魁梧，肩宽腰窄，黑色训练服下隐约可见坚实的胸肌，工装裤包裹下的一双长腿更是坚实有力，浑身都散发着成熟男人的荷尔蒙感。目光上移，我渐渐看清了他的脸，干练的短发，英气的剑眉下一双深邃坚毅的双眸，仿佛能看透一切。高挺的鼻梁，性感的双唇，整个脸庞十足的硬朗，线条完美，让人挑不出一丝瑕疵。真的是他！某处尘封已久的感觉袭来，我心跳漏了一拍。看着男人如黑城墙般压了过来，我愣坐在板凳上，一时不知该怎么应对。7年不见，他好像变了，又好像没变。我心慌不已，只是还来不及躲开他深邃犀利的双眸，秦彻已经大步贴近。不熟，简单2个字，带着质问的语气。我回过神来，我避开秦彻的双眼，连呼吸都收敛了几分。他们本来就不熟，不是吗？本不想去回答他的问题，但是男人一直站在我的面前，好像不回答就要这么一直站着，气氛有些怪异，我受不了被这么多男人包围着，于是抿了抿唇，似是解释了一句：校友而已。这样说算是解释了2人的关系了吧？普通的不能再普通了，确实而已。秦彻沉声哼了句，只是脸上的表情并不太好看。只是一直站在旁边凑热闹的队员们对于这种解释根本就不相信，一个校友而已，怎么会值得秦队反应这么大？这其中肯定有情况。段虎还想问什么，结果被秦彻一记眼神震慑了回去。到了嘴边的疑问，硬生生的被憋了回去。嫌训练不够的话，加10公里负重长跑。众人一听，立马乖乖认怂。别，秦队，放我们一马，我们这就走。几人立刻逃窜出门，屋子里瞬间安静下来。半晌后，秦彻再次开口，这次是询问队医的。他脚怎么样？只是扭伤，已经处理好了，回去继续涂抹几天队里的特制药膏，很快就没事了。好，谢谢。秦彻应了声，我也跟着向队医道了谢。不知怎么的，队医看了2人之间过于特殊的气氛，也很识趣的退了出去。偌大的医务室里只剩2人，我很不自在，我觉得应该说些什么来缓解尴尬，索性也道起了谢。今天也谢谢你了，秦队长。我声音柔柔的，很轻，跟记忆中的一样，柔软绵长。可是那句话里的每一个字都带着陌生和疏远。秦彻眸底微动，脸侧的咬肌明显，显然对女人这样刻意的疏远不满。可是他面上表情却像什么也没发生似的。应该的，毕竟也算是我害你没追回东西。他声音不变情绪，继而转身蹲下，就握住了我的脚。你干嘛？冰凉的脚脖子一热，我惊跳反射性的问出口，想要挣脱掉男人的略显粗糙的大手。别动，要想继续走路就乖乖的配合。他的声音很低沉，像是有一股无名的磁性，听了让人莫名其妙的想顺从。我被他的话引导，瞬间就安静了下来。我垂眸看去，发现男人的手里不知道从哪里多出了一双女士运动鞋，正准备往我脚上穿。我的心一沉，我伸手连忙拒绝。不用了，秦队长，我可以继续穿我自己的鞋子。你不想要脚了？秦彻的话沉了几分。我不知道男人哪来的脾气，为什么突然对我生气？要生气的也应该是我，不是吗？拿别人穿过的鞋子给我，还是那个女人的鞋子，那是在我心口上撒盐。我不要穿，留给你太太吧。男人给我穿鞋的动作一顿，抬眸看了我一眼，鹰眉微皱。杨曼曼，别闹。他还记得自己叫什么？难得。我心里自嘲了下，我没闹，我穿不合适。我口吻清冷。秦彻攥着我脚脖子的手收紧了些，心中无名的火在升起。他胸膛起伏了下，穿鞋的动作没停，但是嘴上还是解释了句：这是新鞋，没人穿过。那我话还没说完，秦彻已经霸道的为我穿上了一只脚。秦彻，你干嘛？你听到没？我不要穿。我生气的想要站起来，谁知脚上一痛，我有些力不从心的闷哼了声。等我反应过来的时候，秦彻已经握上了那只受伤的脚，掌心温热的温度顺着脚底传来，温温热热的，很温暖，带着触电般的酥麻感迅速传遍全身。我紧张的咽了口水，不敢乱动。还疼吗？秦彻认真而又小心翼翼地为我穿上运动鞋，抬头轻声问了一句。我垂眸的时候，正好与他的视线撞上，心跳倏地加速。我如一只慌乱的小鹿般撇开了视线。不疼了。我朝自己双脚上瞥了眼，运动鞋款式新颖，穿上去也很轻盈舒适，很合适脚受伤的人穿，而且鞋很合适，还正好是我的码数。难不成那个他跟自己穿一样的鞋码？不然怎么会这妖巧？我扯了下唇角，有些无奈的心痛。杨曼曼，你在想什么？这一切原本跟你都没关系啊。既然已经决定放下了，就别在玻璃渣里找存在感了。我一番心理建设后，才算勉强稳定了心神。今天谢谢秦队长，打扰了太久，我该走了。秦彻起身看着我踉踉跄跄的起身站稳，眼底划过微不可察的情愫。你的包还没找回来，你不是说里面有你所有的东西？没有包，你去哪住？我面上闪过一丝窘迫，但很快就恢复了平常。即使没地方住，也好过待在这里尴尬死。没事，我去便利店待一夜就行。你有钱吗？我没钱，去便利店待一夜，你好意思吗？那你什么意思？我不爽的直视他的双眸，气呼呼的小脸上全是一副你想怎样的表情。我怎么样跟他有关系吗？还来劲了。秦队长，谢谢你的帮助，我自己的事情我会处理好的，不用你费心了。说着，我挪着脚步医务室门口走去。身后的秦彻环抱着胸看着我离开的背影，脸上的情绪虽然没透露出半分，但是内心已经乱了7、8分。7年，他等了7年。今天的匆匆一面过后，不知道还会不会有我的消息。他怎么可能就这样放我离开？我刚出医务室门口，就被旁边窸窸窣窣的声音吸引了视线。我转头一看，发现刚才那群人根本没有回去，而是全部都藏在窗户边上，正偷听墙角，包括那位军医。小动作被撞破，几人尴尬地冲着我笑笑，而我只是礼貌性地扯了下唇，就想继续往外走。哪知我刚艰难地迈出一步，就突然感觉腰间一紧，下一秒我天旋地转，我整个身体被扛在了秦彻的肩膀上。啊，秦彻，你干什么？快放我下来！我惊叫，奈何秦彻根本不听我的，
反而侧身朝着段虎几人冷冷地吩咐句：“今晚我不在，今晚我不在。”这句话就像一颗重磅炸弹般投在了特警队。段虎几人头点得像拨浪鼓似的：“放心，秦队，我们不着急。”看着他们走远，段虎又补了句：“嫂子下次还来呀。”等两人开车消失在众人的视线里，整个特警队顿时炸开了锅。秦彻不顾我的反抗，轻松地将我塞进了自己的大 G 车内。半个小时后，大 G 停在了一处高档小区内。这处小区7年前我没见过，是这几年新建的高档小区。秦彻家境优渥，父亲是一个集团的董事长，母亲更是一个著名教授级别的医生，一家子都是高级分子，而他却选择了一种高危职业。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还来不及思考原因，身侧的车门就被打开，接着我又被强行带进了秦彻的家。输入密码后，秦彻扛着我在玄关处换了鞋子，然后径直走向客厅，才将我放到了沙发上。我还没反应过来现在是什么情况，我睁大了眼睛，疑惑地盯着秦彻，满脸的疑问。秦彻只是淡淡的说了句：“我家，先在这里住一晚，明天随你。”他家，我的心瞬间一紧，那我不是会撞见他的老婆？看着白月光和别人在一起甜甜蜜蜜的样子，我真的做不到。秦彻，我要离开。说着，我从沙发上站起来，一副受伤的表情看着他。我说我自己的事情，我自己会处理，你再这样违背我的意愿，小心我投诉你。投诉我？那你去啊。秦彻勾了下唇，一屁股坐在沙发上，漫不经心地看了我一眼。这里距离特警队有10公里，你身上没钱不能打车，走路的话。秦彻说着，瞄了眼我受伤的脚，继续说：“以你现在的速度，不行也得到明天早上了吧？”我搞不懂他到底什么意思，索性也不装了。秦彻，待会你太太回来，看见你带回来一个陌生女人，你就不怕她误会吗？太太，又是这2个字。秦彻不爽地皱眉，声线沉了几分。谁跟你说我结婚了？难道你没结婚吗？结没结婚我不知道，那你到底结婚了没有？我突然的计较让秦彻意识到什么，一双深邃的紧盯着我清澈的双眸，眸光闪动。所以杨漫漫，你是希望我结婚了，还是没结婚？我身体怔住，我不敢去看秦彻的眼睛，闪躲的双眼微颤着避开。我知道秦彻的意思，我的行为已经超过了一个普通朋友该有的范围，更何况现在他们的关系好像连朋友都算不上。那是你的事，跟我没关系。我勉强扯出一个理由，不打算在这个问题上纠缠下去。今天说什么也要从他家里离开。我一瘸一拐地朝着玄关处走去。秦彻看着那倔强的背影，胸膛里压制下去的怒火一下子又冒了出来。他唰地起身，朝着那抹身影走去。我挪动半天才走到的地方，秦彻仅3、4步就抵到了我跟前，一把抓住我想开门的手。他的手掌很大很烫，抓着我的小臂手指都还能与有半根手指的长度，力气大的吓人。我被攥得生疼，一双漂亮的眉都皱在了一起。秦彻，你弄疼我了，放手！我挣扎着想要脱离他的桎梏。秦彻咬紧后槽牙，薄唇抿成一条线，一双黑眸死死地盯着我。杨漫漫，一声低吼在安静的客厅里响起，就像狮子发怒时的低吟。我被他突如其来的怒气吓得身体一颤，整个人就像被定住了般，一动不动。我双眼轻颤着看向他充满怒意的深眸，视线相交，我眼底逐渐湿润。他们已经7年不见了，他凭什么吼自己？我已经默默退出了他的世界，已经不再去打扰他了，甚至断绝了联系。他还想要我怎样？亲眼看着他跟别人在自己面前拥抱亲密吗？心里的委屈快要溢出来，我的双眼一下子就红了，一滴泪顺着我的眼角滑落，打在了男人握着我的手背上。眼泪应该是热的，可是滴到秦彻的手上却已经冷了。秦彻眼里的怒火瞬间被浇灭了一半，他双眸微动，不动声色地放开了我的手，眉心蹙得更紧了。我没结婚，这里就我一个人住，你借宿一晚，明早再走。他语气恢复冷暖不知又不容拒绝的样子，然后不等我回应就转身进了厨房，打开冰箱，直接拿1罐啤酒就往嘴里灌。我对他突然的解释怔住，我没想到他会跟我解释这些。他没有结婚的话，那穿在脚上的那双鞋子是谁的？难不成真是他新买的？从警队出来的时候，我偏头望向窗外，似乎也看到了不少服装店和鞋店，而且他放我在医务室里那么久才回来，我意识到自己好像误会了什么。我抿了抿唇，有点不知所措。不信我，要不要翻一翻这屋里的东西，看看有没有说谎的痕迹？秦彻靠在冰箱上，歪头看着我。我回头看向他的时候，男人又举起手里的冰酒，又猛喝了一口。性感的薄唇，荷尔蒙爆棚的喉结在滚动，就跟男模展示差不多。我美眸闪烁，我快速地擦了擦眼泪，别开了视线，语气有些倔强。我没兴趣窥探别人隐私，是吗？刚才都给我扣了人夫的帽子了，我还以为你挺喜欢的。我被他说得又羞又恼，脸上不自觉地涨红一片。他还是那个样子，论口才，我一次也没讲赢过他。我索性闭上了嘴。我现在身无分文，又无处可去，身上那点卑微不堪的自尊，再继续倔下去，好像也没什么好处。我想妥协，可是我又不愿意欠秦彻人情。就在我处在门口不知进退的时候，秦彻又迈着步子走了过来。这次他手里拿着手机，打开了微信。虽然我是警察，但公私分明，保证你人身安全的同时，也不能白住我家。我也没想住，我目光闪烁地看了他一眼，小声呢喃了句。可秦彻突然很严肃地命令了句：“你再说一遍。”我抿着唇犹豫了下，才不情愿地开口：“我明白，等我东西找回来，我会按照市场行情给你费用。”秦彻轻扯了下唇角，手机号码多少？什么？我瞄了一眼他的手机界面，停在加好友的位置，内心有些微动。今天相遇本就是个意外，过了今晚，他们之间还有联系的必要吗？我抿了抿唇，我手机被偷了，加不了微信。秦彻垂眸盯着我，他的目光太过灼热，灼得我有些心慌。我受不了秦彻这样看我。手机号码？秦彻再次开口，不加微信怎么转账？还是说你想赖账？怎么可能？我无语，但他好像说的有点道理，我只好妥协，将手机号码报给了他。秦彻快速加好了微信，关掉了手机，唇角扬起了一个不易察觉的弧度。家里食材不多，晚上就随便吃点。他随口说着，睨了我一眼后，便转身进了厨房。我惊讶于他还会做饭，我想上去看看有什么可以帮忙的，但是刚进厨房就被秦彻抓住肩膀推了出来。
就在客厅等着，马上就好。奔波了一天，我确实有点累了，我回到客厅坐回沙发上，说是不想再了解他的隐私，可是我的双眼还是忍不住打量起了房间里的陈设。3室一厅的户型还是一梯一户，客厅有一面落地的玻璃墙，夜晚可以俯瞰到整个北城的尼彩灯光。整个装修都是那种极简风格，屋里除了基本的装修再无其他。阳台上的那一盆盆绿植早已经枯死了，孤零零地躺在黑夜里，很凄凉的样子。我回头偷偷瞄了一眼厨房里正在忙活的秦彻，心中思绪万千。作为特警，他应该很忙吧？以前我对他说自己最崇拜特警了，喜欢他们身上那股勇敢正气的模样。当时他还嘲笑特警有什么好，有家不能回，替别人卖命。可是为什么现在他反而也去当了特警？我没有去深想，更没开口问男人。晚饭后，秦彻给我收拾了一间客房，然后进了自己的卧室。手握上门把的那一瞬，秦彻轻声问出声：“现在做什么工作？”我顿了下，老师，哪个学校？我沉默。秦彻凝着我的背影，像是猛兽盯着自己的猎物般。看出我的迟疑，秦彻面色沉冷。女人这态度，明显是不想和自己扯上关系。她咬了咬后槽牙，强迫自己压下快要压抑不住的怒火，再次询问遍。这次语气里透着不容置喙的命令。我被男人的气势再次震慑到，似是有一种魔力般将我牢牢地吸住。北城一中，问问如念了一句，紧接着就钻进了客房。夜晚寂静冷漠，我明明很困，却一点睡意都没有。柔软的被褥上都是男人熟悉的气息，我忍不住裹紧了被子。曾经多少个午夜梦回，梦里都是男人的影子，我甩不掉，也忘不了。越想忘记，脑海里的样子就越清晰。他就那么硬生生地占据了我的梦、我的心、我的脑海。可是，纵然他没结婚，7年过去了，他也不可能没有女朋友吧？瞬间，脑袋里那些乱七八糟的情绪就都涌了进来。我烦躁的双手扯起被子，将自己埋了起来。我警告自己，既然当初走了，就别想那些乱七八糟的了。不管过去还是现在，我和他都是不可能的。为了避免尴尬，在天才刚泛起鱼肚白的时候，我就小心翼翼地离开了秦彻的家。而主卧内，坐在沙发上的秦彻听着大门被关上的声音，握着手机的手逐渐收紧，指尖都泛了白。第二天，我是第一个到校的人。我站在校门口等了很久，因为没有地方住，我手里还拖着行李箱。看门的保安知道我是调来的新老师后，好心的让我把行李暂存在保卫处，提着行李去报到，好像也怪难为情的。我谢过保安后，才放下行李，等到上班的时间才去教务处报了到。办完一切手续，我特意到了人事那里询问了一下申请宿舍的事情。结果人事那边的人说，教师宿舍最后一个名额已经满了，我们帮你找了一个合租公寓，你愿意去吗？在哪里？在城北的宛苑小区。那个地方我知道，那是一个破旧小区了，里面住着的人大部分都是外地人，鱼龙混杂，一直都是一个问题小区。关键是破旧就算了，距离北城一中还有点远，往返的距离如果是公交车的话，至少要2个小时。这2个小时对一个老师来说能做很多事情了。我有些为难，领导，这有点太远了吧？那我每天的时间都要浪费在路上了。人事那边中年女领导扶了扶眼镜，瞥了眼面前清冷自持的女人，淡漠的开口：“那不行的话，就折成租房补贴，下个月工资发你，你自己去找也行。”我眉头微拧，我的包还没着落，现在身上身无分文，根本等不到下个月。算了，以后每天早点起床不就好了？我纠结后，一咬牙拿了桌子上的钥匙。出去的时候，正好迎面撞上了朝这里来的一个男人。杨曼曼，没事吧？熟悉的声音传来，我惊讶地抬头，发现站在我面前的竟然是之前学校的同事李初阳。我记得调动的名单上没有他的名字，他上次已经轮岗了一次，按理说这次应该没有他才对。李初阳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李初阳见我没事，微笑着看我，跟你一样啊，来报道。李初阳跟我一起在之前的南城一中教学，比我早几年入教师这一行，而且刚进学校的时候帮助我最多的也是他。一来二去，我和李初阳的关系也算不错。由于2人都是未婚青年，一些年长的教师们就有意想撮合2人。我起初只当这是同事之间玩笑的打趣，但是后来我渐渐地发现李初阳看自己的眼神变了，我心里感觉不妙，也暗示了好多遍自己不适合他。他是北城本地人，北城人有着自己的结婚准则，那就是结婚情愿找个本地乞丐，也绝不找外地人。我自是不愿意陷入这麻烦的事情当中，更何况我对李初阳也只有同事间的情谊，所以也自觉疏远2人的关系。但李初阳装聋作哑，我也是没招。李老师，你可真爱凑热闹。我悻悻地撇撇嘴，没给他好脸色。原来那最后一个宿舍名额被他给占了。我叹了一口气，准备回办公室备课。对于我的冷脸，李初阳并不在意，反而笑得更开了。他笑起来很阳光，1.8米几的大个子，一身休闲运动装，衬得他松弛有度，是个阳光青年。见我要走，李初阳转身拦住我，怎么打电话给你都没接？有什么事吗？没什么大事，就是想给你个惊喜，要不晚上下班一起庆祝下？不要，我还有很多事，你自己去吧。我拒绝的话说出口，脚步已经走远。李初阳望着我的背影，眼神中带着迷恋，丝毫不生气。我是那种表面清冷，内心热心的女孩，虽然表面上给人一种清高的感错觉，但接触下来就会发现，就像一只绵羊，可爱又倔强。李初阳第一眼就被我吸引了，在后来的相处中，他逐渐下了要娶我的决心。不管多久，他都愿意等，只要我单身。我带的是高2语文，我的适应能力很好，第一天上班感觉还算不错。今晚晚自习没有我的课，所以下了一个准点班。从门卫处拿了自己行李后，我走到公交站，准备回宿舍。在等公交车的间隙，我看见一辆黑色大 G 朝这边开了过来，我感觉熟悉，这车跟昨天我坐秦车的车很像。不会吧？不会这妖巧就遇到他了吧？我不确定，又忍不住留意了一眼。扶着方向盘的男人，剑眉阴谋，俊秀又沉稳。随着车子越来越近，我也看清了他的样子，那一副天生的清冷气息扑来，不是秦彻还有谁？我的心跳瞬间就漏了一拍，这是石门街头偶遇啊！车子缓缓靠近，我想往后面躲，可是周围都站满了等车的人，我根本没地方藏，索性把头低着，假装看不见，心想他肯定是路过，就当没看见，互不打扰，也许是最好的方式吧。
可是下一秒，显眼的大 G 就稳稳地停在了我面前。秦彻按下车窗，侧头看向我，我局促地站着，目光摇摆不定，显然是看见了他。但我这副模样，摆明了是不想看见自己。秦彻眸子按了按，清冷地朝我开口：“杨漫漫，上车。”我尴尬地扯唇，眼神朝他眨了眨。秦队长，我回家，我们不顺路。谢谢你的好意，你先走吧。你的包找到了，上来。那我坐公交去拿，不麻烦秦队长了。秦彻眸子冷了下来，脸色有些难看。自己去拿？你有钱打车吗？公交车只要2块钱。秦彻盯着我倔强的小脸，咬了咬后槽牙。7年不见，倔强的脾气倒是见长了不少。我攥紧了口袋里仅剩的10块钱，隐去自己内心的伤感。我以为自己这样疏远他会走的，可是男人却根本没动，还是盯着我不放。此时几辆公交车连着都开了过来，可是秦彻的车占着公交停车的位置，就是不走。公交车进不来，后面的人又急着上车，看着别扭的两人，站台上的人开始催促：“小姑娘，你就上去吧，小情侣之间哪有不吵架的呀？回去好好说开不就是了？”“就是啊，吵架就吵架，别耽误我们赶车。你男朋友车停在这公交车都进不来了。”我被站台上的人催着，有嘴说不清。我看着后面等着的公交车，再看看男人无辜的挑眉，无奈只好坐了上去。随即张扬的大 G 扬长而去，车子平稳地朝前开着，一路上两人无话。等红绿灯的间隙，秦彻突然转身将后座的背包拿过来，塞到了我的怀里。检查检查，看看有没有少什么。我看着自己的包微愣，我没想到秦彻竟然帮自己把包拿了过来，所以他是专门来找我的吗？我恍惚了下，才开始检查起来。身份证和银行卡都在，钱包和手机也在，东西都没少，都还在。我高兴地说了句，唇角不自觉地扬起。我笑的时候很好看，就像百合花盛开的样子，纯洁清澈。秦彻垂眸看我，清冷的墨瞳温和了几分。那就好。他的语气不似刚才的强硬，眼下甚至带了点温柔。我仰头看向他，有一瞬间回到从前的错觉。那时候他也是这样说话，温柔平和，就像一个邻家大哥哥。忽然想起以前，我敛起笑意，低声说了声谢谢。不对，既然他都拿来了，怎么不直接给自己，还让我上车？什么意思？就在我思考的时候，红绿灯变绿，车子重新启动起来。学校安排宿舍了吗？秦彻又轻声开口，声线低沉，充满磁性，缓缓地萦绕在我的耳边。我不自觉地咽了口口水，眼神不自然地瞥向窗外。这么多年了，还是忍不住被他的一句话就搞得害羞。白月光的杀伤力到底什么时候才能失效呢？安排了。我呢喃了句，在哪？我送你回去。想到什么，我突然转头看他，秦队长，我知道你是警察，有责任心。上次抢劫的事情，我不怪你了，谢谢你帮了我这么多，我不想让他看见自己狼狈的一面，更不想让他看不起。说着，我拿出手机，新朋友里躺着一个红点，那是男人昨晚加我的申请。我快速通过好友申请，然后点开他的头像，转了300过去。接着我指了指无人的路边，就这停吧，我自己可以回去，钱已经转给你了，以后我们互不相欠。秦彻感受到口袋里的手机震动了下，耳边是女人决绝的话，他扶着方向盘的手紧了紧，忽地猛踩了下油门，车快速的驶过，根本没将我的话听进去。男人没理我，我眉心微皱。秦队长，你家我家选一个，不选我就当你默认去我家。秦彻打断我，声音又沉了下去。见我沉默，秦彻直接加速，准备在前面的十字路口转弯的时候，我才吞吞吐吐的开口：婉苑小区。1个小时后，秦彻将车子直接开到我所在那栋的楼下。谢谢，再见。说完，我就想去开车门，结果被秦彻的大手一把攥住了手腕。我身体一僵，下意识的转头看他。男人深不见底的墨瞳直视我，一股冷冽的气息袭来，压得我喘不过气。杨漫漫，7年了，不打算解释一下？解释什么？我垂下视线，将眼底的落寞尽数隐藏。秦彻沉沉地盯着我，不放过我脸上任何一个表情。解释这7年你不告而别，断绝所有联系的原因。秦彻温怒的声音刻意压着怒火，手上的力道却攥得我拧了眉。秦彻，好疼！看见我痛苦的模样，秦彻随即松开了我的手。我需要一个解释。我咬了咬下唇，沉默了一下。不管他现在结没结婚，就拿两人之间的差距来说，我也觉得不可能。一个天之骄子，一个一无所有的孤女，无论怎样想都不可能。这也是我当初久久不敢表白，不敢吐露自己爱意的主要原因。至于他要的解释，既然怎样都是遗憾，那不如遗憾到底好了。我抬头迎上他的深眸，一字一句地说，我只是在走自己的路罢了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路要走。秦队长难道都想挨个要解释？杨漫漫，别跟我扯那些没用的。不好意思，我这里没有秦队长想听的，没什么事的话就请回吧。说完，我头也不回地下了车，跑进了楼道里。秦彻再也没有说一句话，视线跟着我一直到人消失在拐角才收回。砰！一声噙着怒意的拳头砸在方向盘上，正好敲响了车喇叭。刺耳的声音穿透耳膜，也刺激着秦彻的心。7年前，我的不辞而别，就像人间蒸发一般，从他的世界消失得干干净净。他联系了所有跟我有关系的人，找遍了我所有可能去的地方，都是一无所获。我把他拉黑了，有关的所有联系方式。秦彻气的胸口剧烈起伏，他粗重地呼了一口气，咬肌线条明显。可是作为警察，他下意识地扫了一眼小区周围的环境。此时天色已黑，随处可见的喝醉酒的不良少年，还有一些鬼鬼祟祟的不明人员。这种地方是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女老师能住的地方吗？秦彻的眉心蹙得更紧了，拿起手机就想给我打电话，可是当他看见那刺眼的转账记录时，又将手机狠狠地扔在了副驾上。须臾，他便迅速启动了车子驶离。我住的那栋在婉苑的最后一排，是个6层破小不带电梯的。对于我这种缺乏锻炼的人来说，空手上6楼就已经挺累的了，再加上一个行李箱，我吃力地拖了半天才到。宿舍一共有3个房间，都住着女孩子。我进门就看见2个女孩坐在客厅里，穿着随意露骨，闲散地聚在一起聊着黄色废料。我略微不自然地打了声招呼，便拖着行李进了自己的房间。2个女孩随意地打量了下我，便继续2人的话题。我的房间是他们挑剩下的最小的一间，
除了一张桌子、一个单人床、一个稍大点的柜子，都盛不了多少东西。还好他的东西不多，简单的收拾了下，我就洗了个澡就睡下了。起伏不大的被子下，我将自己紧紧地蜷缩在一起。10月的夜晚已经寒意习习，可是比天更凉的是我的心。天知道我刚才对一个我喜欢了很久的人说了什么样绝情的话。明明无数遍告诉自己要放弃他，可是为什么这么多年后看见他，心里还是忍不住的心脏狂跳，忍不住想要靠近他。尤其是当他说自己没有结婚的时候，我竟然是那么的庆幸。想着想着，起伏不大的被子突然起起伏伏地动了起来，随之而来的是一声声低吟的抽泣声。我想我和秦彻之间应该彻底不会见面了吧。就这样吧，夜很寂静，凉意十足。下半夜，寂静的小区里，那辆大 G 又重新驶进了小区，重新停在了小区最后那一栋楼下。秦彻熄火，他沉着脸朝着楼道里看了一眼，想进去，却又忍住了下去的冲动。最后，他就那样待在车子里一整夜，直到天色渐白，他才离开。一连几夜都是如此。自从那晚那后，我再也没遇到过秦彻。我的生活好像又重新恢复平静，上班下班都是一个人，除了在学校，我基本上没说过话，就跟在南城时一样。秦彻这个人又重新被我在心里隐没了起来。一天傍晚下班，我照常拒绝李初阳去聚餐的邀约，准备下班。可刚收拾好东西后，我的手机适时响了起来，来电是我的闺蜜顾西，两人是高中同学，大学顾西考进了南城，意外的与转学的我考进了一所大学。至此，两人也变成了无话不说的闺蜜。只是毕业后，顾西和男友一起去了国外发展，也是最近才被分派回国的。而分派的公司正好也在北城。我接起电话，口吻亲昵，顾白领，怎么啦？曼曼，你下班了吗？能不能帮我一个忙？顾西口吻有些着急，我意识到不对劲，立马认真起来。怎么啦？囡囡在幼儿园发烧了，可是我现在走不开，周晨电话也打不通，你能不能帮我带她去医院？我马上把手头的工作交接好，就去医院找你们。好，你先别着急，你把幼儿园地址发给我，我马上过去。我安慰好顾西，立刻马不停蹄地打了一辆车就去了幼儿园。顾西和周晨从校服到婚纱，一直是大学同学里面令人羡慕的一对。工作稳定后，他们也顺利的结了婚，有了一个可爱的女儿。唯一美中不足的就是周晨没有父母的帮衬，而顾西的父母那里还有一个在上高中的弟弟，也没有时间过来帮忙带孩子。很快，我赶到了幼儿园。因为顾西提前跟老师说好的，所以我顺利的接到了孩子。囡囡看到我，小小的脸上满是委屈和无力，她双手张开，主动的寻求我的抱抱。干妈，囡囡好难受，我心疼的把囡囡抱进怀里，安慰道：囡囡乖，囡囡生病了，干妈带你去医院拿药，吃了药我们就好了啊。好，囡囡乖，囡囡懂事的样子，让我心疼的搂紧她，随即赶往医院。在医院里，直到我带着囡囡戳过了血，顾西才姗姗来迟。她一路奔跑过来，高跟鞋在地上啪啪作响。平常她最在意自己的仪态了，可是眼下她也顾不得这些。她气喘吁吁地跑上前，看了眼已经睡着的孩子，才小声开口问道：对不起，曼曼，麻烦你了，怎么样？刚拿到报告，现在去找医生。好。见我抱着囡囡姿势很累的样子，顾西想接过孩子，却被我轻轻打掉了双手。我做了一个嘘声的手势，低声交代：刚睡着，别弄醒了。顾西心里明白，我这是在心疼他。接过我手里的包，顾西真诚地说：辛苦亲爱的干妈了。两人会心一笑，两人转身就往儿科走去。在走廊里，顾西拿着报告进了医生办公室，我则抱着睡着的囡囡坐在走廊里的长椅上等着。在无意间的抬头眺望的时候，我意外地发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。他穿着警服，一身笔挺的警装，站在其中一个科室门口，背对着我，怀里还抱着一个小男孩。小男孩长得挺可爱的，大概5岁左右，乖乖的由他抱着。而旁边站着的人就是方晴，就是当初在我想要告白时突然抱住秦彻的女孩。我瞳孔紧缩，心脏跟着一滞，整个身体都跟着僵硬起来。秦彻，他跟方晴结婚了，连孩子都有了，还骗我说自己没结婚，骗子！我整颗心就像被人丢进搅碎机里，被搅个粉碎。见男人微动，我下意识地躲开视线，可是这一举动还是被男人身边地的方晴发现了。他先是愣了下，随后又恢复了平常。我回北城了，怀里还抱着孩子。方晴嘴角轻扯，脸上闪过一抹讥讽。要是被秦彻知道我都结婚了生孩子了，他还会对我念念不忘吗？杨曼曼，我得不到的你也别想得到。方晴视线收回，故意叫声身边的男人，挑眉道：秦彻，你看那边坐着一个抱着孩子的女人，好像杨曼曼啊。秦彻闻声回头向身后看去，果真看到了小心翼翼地抱着孩子的我。我坐在长椅上，歪头张望别处，就是不曾往这边看一眼。应该是发现了他，又怕被他看见。我怀里的小女孩粉粉嫩嫩的，看起来不过4岁，长得跟我有几分相似。秦彻瞳孔猛然一震，突然想到我对自己的反感和抗拒，秦彻的心狠狠抽疼起来。难道说我已经结婚了？秦彻的双眸瞬间猩红起来，他死死盯着我的身影，就连怀里的男孩叫了他好几声秦叔叔，他都没听到。我自然能感受到那一股令人窒息的是目光投来，可是我不敢回头，我害怕会受不了在他面前哭，害怕控制不了自己的情绪。莫名的，走廊里的气氛变得诡异起来。就在这时，我怀里的睡着的囡囡醒了过来，不知道是难受还是被刚才的抽血一幕吓到了，囡囡在怀里哭闹着喊妈妈。我怎么安慰，怎么哄都没用。秦彻看着手足无措的女人，冷冷的想转回头。也就在这个时候，顾西从医生办公室里走了出来。囡囡不怕，妈妈来了，妈妈抱。顾西一边安慰一边接过囡囡，小女孩在妈妈怀里瞬间就安静了下来。秦彻和方晴同时愣了下，秦彻原本带着滔天怒火的眸子忽的就平静了下来。那孩子不是我的，他看我的眼神越加变得渴望了。方晴被这戏剧性的一幕感到错愕，他注意到秦彻眼神里那浓浓的占有欲，意识到什么，他想赶快离开这里，绝不能让两人重新扯上关系。于是他想借机错开秦彻的注意力，说话的时候顾西却也发现了他们。秦彻，
方晴，秦彻一身警服，看上去一身正气。他面色清冷地轻点了下头。除了秦彻是隔壁大学的学长，方晴跟他们都是高中同学。顾惜惊讶地看着他，又注意到他怀里的小孩，他目光小心地打量了下我。慢慢，我没事。我搪塞他，并没有再说什么。关于我和秦彻的事情，顾惜都知道，所以看着他们站在一起，又抱着一个孩子，自然而然地想成了一家三口。顾惜心疼自己的好闺蜜，看方晴的眼神都带着冷漠，后者却故意提起了一丝笑意。既然被看到，她也不好躲藏什么，索性故意装了起来。顾惜，杨曼曼，好巧，好久不见，没想到竟然在儿童医院遇到了。我没说话，顾惜则是冷嗤一声，没理方晴。而他想问问秦彻的脑子到底是不是猪脑子？当初他一眼就能发现我喜欢他的事情，难道他是一点都没发现吗？秦学长当警察了？秦彻刚想说话，方晴又造作接话道：“是啊，我们孩子生病了，秦彻就赶紧从警队赶过来了，很是心疼孩子呢。”哎，慢慢，方晴话一落，我就如逃命般狼狈地跑了出去。顾惜看着我落荒而逃的背影，来不及质问两人，也跟着走了。而秦彻的脸在方晴说那句不清不楚的话时，又冷了下来。他语气阴冷，蹙着眉瞥了眼方晴：“方晴，如果再有下次，我不会客气。”方晴僵了僵身体，脸上有些尴尬，可能我刚才没表达好吧，我只是想说我们母子有你的照顾，很幸运。够了！秦彻打断他的话。是时，医生办公室传来催促的声音，请于小景到7诊室就诊。随后，秦彻抱着怀里的男孩走了进去，方晴则尴尬地跟在了后面。另一边，我和顾惜走进了地下室，因为抱着孩子不方便，顾惜把开车的责任交给了我。当车缓缓驶入车流的时候，顾惜还是忍不住心中的疑惑：曼曼，这么多年了，你还是没放下他？谁说的？我早不喜欢他了。我眼底闪过一丝慌乱，不过立马又被我强压了下去。顾惜自然是了解自家闺蜜的性子，嘴上说的和心里想的往往不一样。那你刚才为什么连招呼都不打就跑了？我都躲了那么多年了，已经习惯了。我躲躲闪闪的找了个理由，顾惜根本不相信，鬼才信你，不信拉倒，我开车呢，别跟我说话了。顾惜笑了下，低头看了眼又睡着了的宝贝，乖乖软软的，可爱极了。每当他难过的时候，一看到孩子，一切都觉得美好了。他脑子一转，又抬头看向我，心中顿生一个想法，不就是男人吗？那个李初阳对你不是一直爱而不得吗？要不你就考虑一下吧。结婚生子也是一种忘记前任的方式。见我没搭话，顾惜不死心的又说：“那实在不行，姐妹再给你介绍别的优质青年，保证比你那个白月光还要优秀。”话落，我白了他一眼：“顾女士，你话真多。”无奈，顾惜只好悻悻收了话题。我把母女俩送回了家，天已经黑了，周晨才出现。我没多留，顾惜坚持让周晨送我回家，也被我拒绝了。顾惜拗不过我，也没再坚持。从顾惜家到宿舍有一站公交车，可以一路到站。我心不在焉地上了公交车，选了一个靠窗的位置坐下。一路上灯火阑珊，两边热闹的市区全都是出来逛街的一家人，还有一对对小情侣害羞地牵着手，一边走一边共喝一杯奶茶。我头靠着车窗，目光投射在那一幕幕上，不知何时眼泪已经滑到了鼻尖，湿了手背，也凉透了心。心里的那一点点小确幸，也在看到方晴和那个孩子时烟消云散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我浑浑噩噩地回到宿舍，刚开门就看见一个染着黄头发的男人坐在沙发上，翘着二郎腿，一边吃着零食，一边看着电视。他以为自己走错了，又抬头确认了下楼层，又抬头看了眼门牌号。没错啊。男人看到我的举动，主动开口：“我女朋友出去办事情了，我在这里等她。”我面色不太好。宿舍的大门上明确写着不能带男的回来，而且这男的黄头发，喇叭裤，又带着一个大粗链子，一看就像个小混混。我心中警惕，我故意敞开大门，才走进自己的房间。我长相标致，身材纤瘦，衣服的布料恰到好处地包裹着我那凹凸有致的身体，细细的腰肢，光是一眼就让人忍不住内心的躁动。而且我脸上未施粉黛，却出奇的漂亮。男人坐在沙发上，不怀好意地打量着我进门的动作，心里一股邪恶冲上了脑门。没想到这种地方还能遇到这种天然的清纯美女，真是走运。男人坐在沙发上，不怀好意地打量着我进门的动作，心里一股邪念冲上了脑门。我进了自己的房间之后，就立刻将门反锁了。我拿出手机看了一眼时间，现在已经晚上9点了。晚饭已经在顾惜家吃过了，可是现在陌生男子还在，我不敢出去洗澡，更不敢睡觉。心想着也许过会那个合租的女孩回来就好了。可是足足等了1个多小时，男子还在沙发上坐着，根本没有离开的意思。我有些焦虑。正当我攥紧手机不知该怎么办的时候，外面的男子突然敲响我的门。谁？我女朋友那屋的灯坏了，我想给她修一下，不知道你们屋里的电闸在哪，能不能帮我找一下？陌生男子语气正常有礼，仿佛像个好学生般的询问。他们这个房间的电闸确实不在屋里，具体位置我也不知道，我不敢轻易出去。等你女朋友回来告诉你吧，我要睡觉了。陌生男子没有放弃，反而继续找理由。我女朋友叫我找你帮忙的，她那屋的灯一直在闪，要是爆炸了挺危险的，别那么小气啊。我被缠得烦了，心想着就帮着找一下电闸在哪，找完马上回来，应该也没事。为了以防万一，我从抽屉里拿了一瓶防狼喷雾，偷偷地装在了口袋里，然后拿着手机开门走了出去。一开门，刚才那个陌生男子就站在他女朋友的门前看着我，身后屋内的房顶上的灯确实在一闪一闪的，电闸可能在那个落地柜后面被挡住了。说着，我走在前面去确认一下，那你帮我一起看一下是不是吧？说着，陌生男子紧随其后。我没说话，紧握着手机去客厅一边的落地柜朝后面瞄了一眼，电闸确实在那里。两人合力挪动了下落地柜后，我也算帮完忙了。你弄吧，落地柜等会等你女朋友回来再弄也不迟。我说完就想回卧室，可是我刚一转身，整个房间里的灯突然全部都灭了。随即男人从后面突然抱住我，啊，你干什么？我吓得尖叫了一声，我奋力的想要挣脱男人，可是怎么都甩不掉。小美人，你怎么这么好骗？叫你出来就出来。不好意思，那灯泡是我故意搞坏的。男人一边笑得淫秽，一边用力的拖着我的身体就往那漆黑的屋里走去，嘴里得意的说着不堪的话。
我女朋友一时半会回不来，我俩先玩玩，长得这么勾人，不尝尝可惜了。臭流氓，放开我！我一手扯着陌生男人的手，一边慌忙伸手去掏口袋里的防狼喷雾。当刺激的喷雾朝着身后猛地喷去，男子痛苦地放开我，立刻挡住自己的眼睛。妈的，小贱人，看我不弄死你！因为看不见，男子只是被喷到一点点。趁着男子反应的瞬间，我立刻往外跑，一边还赶紧打开手机就拨通报警电话。喂，警察吗？快来宛苑小区11栋603室，有人想要强奸我！我的声音急促而颤抖，带着深深的恐惧。电话那头正听着电话的男人身体猛地一怔。杨曼曼，熟悉的声音传来，我眼里闪过惊讶，可是我没来得及跑出房间，就被陌生男子一把拽住了头发，猛地扯回了房间。啊！我吃痛地叫了声，慌乱中手机也被甩了出去，扔在了地上。手机屏幕上还显示正在通话，我绝望地瞄了一眼，随后那亮着的屏幕也突然黑了。救命啊！你叫啊！这破地方就算打狗一下，狗都赖得叫，你想叫就让你叫个够！说着，陌生男子一把将女人甩在床上，就要压下去。我绝望地哭了出来。可是下一秒，想象中的恶心画面没有袭来，却听到了一个拳头结实的打在肉上的闷哼声。紧接着是那个陌生男子接二连三痛苦的低吟，一拳、2拳、3拳，拳拳到肉，打到男子直接连连求饶：别打了，我不敢了，我不敢了，再打就死了。拳头是停下了，可是转眼间，男子的手上就被一个冰凉的手铐铐住，另一只则是迅速地铐在了床角上。全程不超过半分钟。杨曼曼，杨曼曼！漆黑中，一声声低沉的呼唤将我从紧绷的神经中缓了过来。秦彻，是你吗？我颤着声音，克制着内心的恐惧喊出声：是我，别怕。秦彻在黑暗中准确无误地抱起我，紧紧地拥在怀里，整颗心都后怕地颤着。白天在医院看着我头也不回地离开，他知道我生气了，我应该是误会了什么。他从医院出来，想打电话解释一下，可是却被突然的任务耽误了。晚上很晚结束任务，他就赶了过来，结果刚到就意外地接到了我的电话，没想到会发生这样的事，还好他及时地赶到了，而我听到肯定的回答，一下就哭了出来。委屈、害怕和恐惧一下占满了我所有的情绪，我哭得不能自已。秦彻一边安慰我，一边径直走出了出租屋。正好这时，那位合租的室友回来，撞上迎面而来的两人，我还有些疑惑，但是秦彻却黑脸站在了他面前。你男朋友涉嫌强奸未遂，等会警察会过来，请你一起配合去调查。女人一脸震惊，她看了眼男人怀里哭泣的我，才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。没想到自己离开一会儿，那狗男人就去勾引别人。震惊中，秦彻掏出警官证，女人连连点头，一句话也不敢说。男人的脸已经黑得不能再黑，而且是有一种杀人的错觉。秦彻不再耽误，抱着我快速地下了楼，然后将我小心翼翼地放进了副驾驶，脱下自己的警服为我披上。我脸上还是湿的，秦彻心疼用温热的指腹为我拂去，声音里也带着安抚：别哭了，再哭就不好看了。但我好像哭得更大声了。关你什么事？你要带我去哪？秦彻没恼，而是小心翼翼地问我：先带你去警局，可能要做些笔录，可以吗？我没有拒绝，他是警察，秉公办事也是正常，我没有拒绝的理由。至于他为什么突然出现在这里，还处在后怕里的，我根本没去多想。在警局，因为秦彻特意交代，做笔录的警察速度也很快。我从询问室里出来的时候，身上还披着秦彻的警服外套。秦彻靠在门外的走廊里等我，见我出来，便牵着我往外走。出了警局，已经是下半夜了。秦彻不顾我的反抗，直接将人塞进了自己的车里。秦彻，你还要带我去哪？还能去哪？去我家。秦彻快速地关上副驾的车门，然后绕过车头上了驾驶室。我不去。我反射性地来了一句，全身上下都在抗拒，手立马要去伸手够车门。秦彻却先我一步，将车门锁住，然后扣住我的肩膀，带着沉沉的质问：杨曼曼，你闹够了没有？我微愣，望着他眼里的温怒，我只觉得好笑。我闹什么了？我有必要跟他闹吗？秦彻，你回去再说。秦彻冷声丢下一句，随后大巨滑进了车水马龙的车流里。半个小时后，秦彻拉着抗拒的我上了电梯，强行把我带进了自己的家里。秦彻，你发什么疯？我甩也甩不掉秦彻如同钳子般的大掌，我喘着粗气，抬头看着他，生气地质问道：我不想来你家，更不想跟你扯上任何关系。我害怕看见白天在医院的那副场景，明明老婆孩子都有了，为什么还来招惹我？混蛋，混蛋！秦彻被气笑，反手将我抵在墙上，深邃清冷的眸子蕴着怒意俯视着我，声音淡漠：到底谁是混蛋？一走就7年，一声不响，还断绝所有联系，你说到底谁是混蛋？我走不走都跟你没关系，不是吗？他们只是普通朋友而已，是自己傻傻的爱上了他，陷进去的只有自己。杨曼曼，你当真什么都不明白？秦彻恨不得将我脑袋打开，看看里面到底装的是什么。当初我对他的一切关心和爱护，难道是一个笑话吗？而我垂下红了的双眼，自嘲般的苦笑了下。我明白啊，所以我离开了，他为什么还要生气呢？难道再次看到自己才会生气吗？秦彻，我喜欢过你。我突然将埋藏已久的话说了出来。我想，是不是他已经发觉自己喜欢他了，所以才很生气，生怕自己打扰像他和方晴的生活。如果是那样的话，我还是把一切都说明白，也算给自己这场无声的暗恋一个最后的交代吧。秦彻身体微怔，深邃的眸子盯着我，一动不动。我的双眸下意识的闪躲，可是片刻后，我又缓缓地对上他如深渊的眸子。秦彻，我不想继续一场暗无天日的喜欢了。其实我知道你不会喜欢我，现在你也有了自己的家庭，你为什么还要来？我的话说到一半，突然唇瓣沾湿，我不可置信地睁大了双眼，发现秦彻已然栖身而上，吻住了我的唇。他的吻深沉而热烈，急切又深入，像是极力地想证明什么。我双手下意识地抵在他宽厚坚硬的胸膛上，用尽了全力也无法撼动半分，反而引来男人更激烈的亲吻。我头往后缩，秦彻就抵着我，将大手插进我的发丝里一按，将我更加贴近自己，另一只大手也用力地按着我的细腰，使我根本使不上一点力气。我就这么被迫地接受着他肆无忌惮的热吻，直到口腔里没有一点空气，直到我感觉快要窒息的时候，秦彻才缓缓地撤离我的唇。我惊到说不出话，整个人僵在原地。秦彻看着我僵硬的身体，嘴角扬起微微的弧度。
他用微糙的大拇指轻轻摩擦着我被亲得微肿的唇瓣，声音暗哑磁性：“杨曼曼，你怎么知道我不喜欢你？”头顶沙哑的声音传来，仿佛一道闪电在我的内心闪过。我震惊地抬眸，眼里全是不知所措和乱七八糟的慌乱。见我脸上闪过的不自然，秦彻七进，随后解释：“我再说一遍，我没结婚，方晴那孩子也不是我的。”骗子！我呢喃了句，小脸不知何时已经通红一片。我骗你什么了？你倒是说来给我听听。我愣住，我头向一边歪去回避男人的眼神，心里一时间也找不到具体的证据。我满脑子都是男人刚才吻我的画面，整颗心都乱作了一团。秦彻见状，抬起我的下巴，靠我更近些。你要是不相信，不如明天我们就去民政局去查查我到底有没有结婚。不用了，我不想知道。可我想知道。秦彻顿了下，继续说：“杨曼曼，跟我结婚吧。”男人压着我，两人距离极近，几乎唇瓣相贴。男人温热清冽的热气喷洒在我的脸上，我一呼一吸间全都是男人身上的味道，诱惑、致命。然更加致命的是他的话：“什么？”我以为自己听错了，不可置信的又问了一遍。而这次，秦彻轻身又吻了下我的唇，然后又重复了一遍：“我说我们结婚吧，我和你。”听清楚他在说什么。我的脑袋像是短路了一样，空白一片，眼睛震惊地看着面前的男人，无比的认真地看着他，像是非要从他眼里寻找欺骗的意思。可男人那一双墨瞳，除了映出了我的脸，剩下的只有真诚。我做梦都没梦到过这幅场景。我不知所措地站着，任由秦彻抱着我，我甚至能听到男人胸膛里那颗剧烈跳动的心跳声，如同自己那般慌乱热烈。秦彻垂下视线，耐心等待着我的回应。听到我亲口说出喜欢他的话，秦彻原本隐忍克制许久的爱意，犹如火山爆发般失控。他吻着我，感受我切实地站在他面前，而不是虚幻的泡影，不是梦中一闪而过的梦境。我真的回来了，他真的等到了。停滞跳动的心脏好像重新注入了能量，开始重新迸发出活力，只为我。只是他也很生气，生气我回来后对自己的冷漠，对自己的闪躲，生气这7年来我绝情地隔绝与他的所有一切。可是怎么办？天知道他看见我抱着那孩子坐在医院的走廊上时，自己的内心是有多么的痛苦挣扎，比自己在战场上中了一枪还要痛上1000倍万倍。差点以为自己要和我就此错过了，幸好那不是真的。他当时只有一个想法，娶我。加上经过刚才那一幕，他更加坚定了自己的想法，千方百计，不惜一切代价都要把我娶回来。怎么样，考虑好了吗？秦彻声音变得温柔缠绵起来，缱绻地飘进我的耳朵里。我忍不住心内轻颤，我窘迫地眨了眨眼，喉咙下意识地吞咽了下。秦彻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娶你为妻，还要我再说一遍吗？如果你想听，我可以说无数遍，娶你。别说了，两人靠得太近，我感觉自己快要呼吸不过来了，脑子里一片浆糊。我吞吞吐吐半天，硬是一句话也没说出来。秦彻好笑地看我紧张的表情，竟然也觉得可爱极了，唇角的弧度渐渐展开，男人就那样宠溺地看着我。忽然，一阵手机铃声在安静的客厅里响起，打破了这暧昧的局面。秦彻皱眉，然后松开一只手去掏出口袋里的手机，趁着这间隙，我想要从他怀里挣脱，可是我刚动，腰间那只强有力的手就用力的收紧，朝他怀里带了带。队里的电话，乖点。秦彻是一声，没给我说话的机会，就接通了电话。我张开的嘴巴又悻悻地闭上了。电话里模模糊糊的在讲什么，我听得不太真切，隐约只听到了什么任务2字。有个紧急任务，我要走了。秦彻挂断电话，语气严肃地对我交代：就在这里住，哪儿也不许去。说完放开我就要离开，但又好像有些不放心。他开门的手一顿，转头又交代了句，语气不容置喙：乖乖等我回来。我就那样呆愣地靠在墙边，怔怔地看着他关上门，一句话也没说出来。不是不想说，而是我现在已经被震惊得完全说不出话来了。有谁能来告诉我现在到底是什么情况？他不但没结婚，反而还要和自己结婚，所以他也喜欢自己。我无处可去，秦彻的家也不是第一天来了，加上我又很害怕出去再遇到那种事情，所以我没再倔强地逃走。秦彻没回来，想不通的我最终跑去了闺蜜家里请教经验了。顾惜听到事情的前因后果后，也是一脸震惊。真的吗？他还没结婚，而且还要跟你结婚啊？好像是这么个情况。我不好意思地应了句。顾惜到底是公司白领，脑子转得也快。只见他啪的一声拍了下桌子，郑重其事地开口：曼曼，所以他一直没结婚，就是等着你呢。我不知道。我窘迫地搅着自己面前的果汁，有些无所适从。顾惜瞧着我害羞的模样，有些讥笑。其实高中那会儿我就看出来了，只是你老是不相信罢了，总说他是北城大学的校草，不会看上你。结果呢？他和你一样。那时候我们都是学生，哪知道什么是爱情。听完，顾惜无奈地摇摇头，恨铁不成钢地对他说：7年，杨曼曼，不是7天。顾惜手比划着一个7字，在我眼前晃晃。这么多年，你们都没有各自的感情生活，而且他都对你表白求婚了，你再怎么笨都应该明白的吧？顾惜的话在耳边萦绕，我搓着手里的吸管，一副心不在焉的样子。如果真如顾惜说的那样，那当年方晴抱着他的画面是什么情况呢？那他说的那句他不过就是个没人爱的孤女罢了，可怜一下而已的话，又是什么意思呢？我不明白，脑子还是乱哄哄的。我烦躁地吸了几口微凉的果汁，打算不去想了。可是顾惜又突然疑惑起来。不过我听说特警结婚还挺麻烦的，我有个朋友就是和特警结婚的，他说至少得提前1个月打报告，女方还要接受审查什么的，总之很麻烦。顾惜，你在想什么呢？我又没说要和他结婚。我低沉了句，脸上又不争气地泛起了一阵红晕。顾惜笑笑，明明心里放不下，却死要面子活受罪。他要是像我这样扭扭捏捏的，估计他和周晨早就分道扬镳了。哪有现在可爱的女儿，哪还有现在的一家3口什么事？但是他也知道我心里在意什么。我无父无母，一直在别人的屋檐下小心谨慎地长大，加上那件事情，心里那道被自卑感垒砌的高墙是很难被推倒的。那东西看不见摸不着，却又像一道枷锁扼住我的喉咙，让我一刻都不曾忘记。顾惜扯了扯唇角，默默地轻叹：那好吧，既然你不想嫁，那就听我的。听你什么？我不解地望着顾惜的一张神秘莫测的脸，问他：顾惜，
你又想什么招坑我呢？哎，别没良心啊，我怎么是坑你呢？你听我的就是了。到底干嘛？只见顾惜拿起手机，在微信里翻翻找找什么，然后放到我跟前。相亲介绍所4个大字的备注赫然映入眼帘。我一脸抗拒，顾惜，别搞我好吧？听话，就这一回，去了你就知道该不该答应他了。不可能！我立即放下杯子，拎起包就要离开，顾惜却拽着她的包不放。闺蜜俩就这样在客厅里拉拉扯扯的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打架呢。周晨端着饭菜从厨房里出来，就看见眼前令人哭笑不得的画面，无奈的摇了摇头。两位美女，要不先来吃饭口再继续吧。那边两人还嘻嘻哈哈的纠缠在一起，根本没听进周晨的话。就在我处于下风的时候，他包里的手机响了起来。好啦好啦，别闹，我接个电话。我的电话除了他打之外，大部分都是工作上的事情。顾惜识趣的放开我，转身走向饭桌，顺势抱住周晨的脖子，亲昵的献上一个香吻。老公辛苦了。周晨笑笑，不动声色地避开了顾惜又想吻上来的唇。我手上脏，别把你弄脏了。顾惜没发觉异常，只当是他说的那样。他想转头叫我过来吃饭，发现我打电话的语气有点严肃。怎么了？我那边还接着电话，转头朝顾惜示意了，学校有点事，我得先走了。叫周晨送你。不用了，李初阳已经在来的路上了。说着，我已经换好了鞋，走了出去。他和李初阳是什么情况？打算结婚了？周晨好奇地问了一句。顾惜白了他一眼，一看就知道他听得如头不对马嘴的。什么李初阳？不关他的事。那你们刚才说什么结不结婚的？不是李初阳还有谁？他身边好像就李初阳猛追不舍了吧？谁说的？喜欢慢慢的又不止他一个人。周晨也只是敷衍的说了几句话，也就没在这件事情上深究。他们的事情他并不感兴趣。楼下，我在路边等了莫约10分钟吧。李初阳开着卡宴停在了我的面前。杨曼曼，上车。好。我打开车门，坐进了副驾驶。一上车，我就问起了电话里的事情。现在什么情况？钱明还没找到吗？学生家长说人在酒吧，可是他结交了一群狐朋狗友，起哄闹着不让钱明走。酒吧？小小年纪不学好，还敢跑去酒吧，真是欠揍！我生气地说了句。钱明是我班里的学生，学习成绩不算好，但是个老实学生，不知道为什么突然就和家里人吵架，离家出走了。李初阳早上接到家长电话，自己找了半天也没找到，才打电话告诉了我。昨晚发生的事情，你怎么现在才告诉我？我不解问他。李初阳像是随口一说般，不是怕你睡不好觉吗？我心疼你。李初阳，那是我的学生，你应该立刻告诉我才对。杨老师，那也是我的学生啊，你着急我也着急，我去找你去找不都一样？李初阳和我同带一个班，不同的是我是班主任，李初阳只是任课老师。懒得跟你说，我懒得再说。李初阳也不恼，他喜欢我因为他生气的样子。卡宴很快在北城一家大型酒吧门前停下，我第一个冲在前面，朝着酒吧里快速走去。李初阳紧跟在后，穿过一条幽暗的走廊，耳边音乐的混响声也越来越震耳欲聋。随着一阵五颜六色的灯光刺来，两人也走到了酒吧舞池门口。李初阳眼疾手快地挡在我的身前，替我遮去大半刺眼的光芒。李初阳，你干嘛？当然是为你遮光啊！你近视，看刺眼的光对你眼睛不好。我微正，你怎么知道我近视？我是最近在学校体检时才检查出有点近视的，但是我除了跟当时的医生聊了下，没跟任何人提过。近视度数不高，还能看清楚，我也就没配眼镜。李初阳不以为意，知道这件事很难吗？好吧，他肯定是闲着没事干去了。我没管，我借着李初阳的遮挡，眼神快速地朝着舞池里寻找着钱明的身影。果不其然，几分钟后，在舞池对面的角落里，看到了正在和一群打扮怪异的少年一起的钱明。此时，男孩神情有些紧绷，整个人感觉有些害怕的样子。在那里，我说完就冲了过去。酒吧是个鱼龙混杂的地方，李初阳没想到我个子不高，胆子倒是挺大，也不管什么情况，就一股脑往上冲。他赶紧追了上去。到了地方，我二话没说，直接将钱明拽到了身边。杨老师，钱明有些错愕地看着我出现在面前，一时间还没反应过来。钱明，你父母说你一夜没回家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你知道你现在是高二学生吗？跟他们混在一起，你明年还要不要高考了？老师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是他们每天在学校门口拦我，叫我给他们钱，不给就打我。钱明害怕的话还没说完，就被旁边的一群人打断了。钱明老师是吧？说话注意点，什么叫跟我们混在一起啊？就是啊，跟我们在一起怎么了？我们又不吃人，抢学生的钱，你们还是不是人？哟，这妞还挺辣。带头的男子猥琐地吹了下口哨，旁边的小弟色眯眯地打量了下我，吸了吸口水，又继续道：我们虽然不吃人，不过长得这么标致的老师，倒也是可以尝尝的哈。哈哈，小弟话一落，身边几人也跟着起哄笑了起来。而一开始说话的男人也不怀好意地笑了下，就要伸手去摸我，只是手刚伸到半截，就被李初阳狠狠地攥住了。他妈的，谁？你爷爷？李初阳一手攥紧男子的手腕，一手将我和钱明揽在了自己身后。感动我的人，得先问问我愿不愿。李初阳平时没事就爱健身，身体素质那是相当的好，因为年轻健壮，一身荷尔蒙的气息，在学校里也是深受那些年轻老生的喜欢。眼下，男子的手腕被攥得生疼，身后的小弟看到自家老大被欺负，自然是不愿意。砰的一声响，只见身后那几个小混混个个手里都拿着砸破的半个啤酒瓶，叫嚣着就朝李初阳冲了上去。李初阳，小心！我没想到这群人在众目睽睽之下还敢这么嚣张，心里一下子紧张起来。他们只有3个人，而对面却不知何时冒出来了6、7个身强体壮的男人，他们明显不是对手。李初阳，别冲动，我们快点离开这里吧。你们先走，我来拦住他们，敢欺负你，我不会放过他们的。可是李初阳刚想将他们推走，手掌里就传来了一道微凉的触感。我拉住他的手，担心道：李初阳，别冲动，我们不是来打架的。这还是第一次触碰到我柔软的手心，虽然凉凉的，但是他却莫名的感觉到很暖，很开心。李初阳回握住那只微凉的小手，轻扯了下唇，说了声好。可是身后的几人明显是动真格的，今天谁也别想走。
玻璃瓶子打碎的破碎声被淹没在巨大的音乐声中，眼看着人将他们围住，李初阳也忍不住动起了手，一个动作利索的回旋踢，一连几下踹倒了冲上来的几个人。突然，带头的男人身上掉下了一包白色的东西，几个混混面面相觑了下，身体瞬间僵硬，脸上揭露出异样的表情，像是十分害怕的样子。李初阳和我自然也看到了，一股大事不妙的感觉涌上心头，他赶紧想转身，想带着我和钱明离开这个地方，可是已经为时已晚。只见那男子气势汹汹地迅速从地上捡起那包东西，重新藏在身上，另一只不知从哪掏出了一把尖利的长刃，面目狰狞地冲着三人的方向指去。给我抓住他们，别让人跑了！突然出现的冷兵器和阵阵啤酒摔碎的声音，让舞池中的人群瞬间混乱成一片，人们在尖叫声中四散而逃。李初阳紧紧抓着我的手，朝着出口的反向跑去，我怀里则是护着那学生。不曾想那些人像是锁定目标似的，眼看就要追上了，可是混乱的人群一下子将两人紧握的手挣开。杨曼曼，李初阳的心一下子慌了，别管我，快带钱明离开这里！碰巧的是，隐藏在人群中的便衣警察早已经蛰伏很久了，计划被打乱，目标提前出现，他们不得不提前进行抓捕行动。砰！警察别动！紧接着一声枪响，随着一声高喊，混乱尖叫的人群被震慑住。带头的凶恶男子听到警察两个字眼，瞬间慌了。要是被警察抓住，那他这辈子就完了。他还不想进去。几人快速的想要从另一边逃跑，可是那几个便衣警察已经举着枪朝这边跑来。混乱中，带头男子为了掩护身上的东西，他猛地抓过要逃跑的我，狠狠勒住了我的脖子，将我扣在身前。别过来！其他几个人全都逃跑了。他想逃跑的时候，却发现身后已经被警察占领，无处可逃了。带头男子紧张地将那把长刃抵在我脖子上，叫嚣着：“别过来，过来我就杀了他！”眼看着入口的方向已经迅速涌进了大批身穿制服的警察，带头男子自知硬闯逃不过，他必须想个办法。眼前的这一切发生得太快，我还没反应过来就变成了人质，脖子上的刀时刻威胁着我的生命，可我却一点办法也没有。我只能努力保持着冷静，希望警察快点把自己救出去。此时，酒吧里的人群已经全部疏散到外面，里面的音乐已经被关掉，只剩五颜六色的灯光还在不停闪烁着。李初阳在酒吧门口没有寻找到我的身影，反而看到大批警察朝里面冲了进去，他心里的不安更加汹涌。李老师、杨老师会不会有什么危险？都怪我，钱明还是学生，受不了太大的打击。李初阳强压下心中的急躁，安慰他：杨老师他一定会没事的，你到车上等我，我去看看，记住别再乱跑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随后，李初阳跟交涉后想不顾警察的阻拦，强行进入酒吧内部，让我进去。她一个女孩子肯定会很害怕的，我要去救她。同志，你冷静，现在情况特殊，你要配合警方，那人质我们会救，你必须远离危险地带。李初阳瞳孔骤然一缩，不行，我要进去。我一个女孩子在里面该有多害怕啊！同志，你这样无理取闹，对解救人质没有任何帮助，不要妨碍警察办案。拉扯间，一辆特警装甲车飞速地停在了酒吧门口。李初阳闻声望去，就看见特警车门被打开，从里面快速地跳出来10几个全副武装的特警人员，立刻正步站好，等待命令。什么情况？一名高高大大的特警队员手持着实弹步枪刚下来，警局局长就靠了过去。秦彻，现在情况有些复杂，犯罪嫌疑人手持一把长刃劫持了一名女性人质，已经在里面僵持了半个小时了。听说那名人质还是一名老师。老师？什么老师会来这种地方？据说是来找学生的。秦彻眉心微蹙，总感觉哪里有些不对劲。收到，各小组注意，按我之前布置好的狙击位置，各狙击手就位。是。整齐划一的特警得到命令，迅速行动。刘活口，他身上牵扯重大案件。明白。一组，跟我进去寻找狙击位置。是。段虎和齐飞跟在秦彻身后，也立即行动起来。经过酒吧一侧的时候，秦彻被李初阳着急的声音吸引，他侧眸朝着男人看了一眼，妨碍警察办案，妨碍公务罪，你想了解一下吗？秦彻的话冷漠，射人。李初阳激动的情绪几乎一下就被震慑了下来。作为一名老师，多少也听说过这个罪的意思。他收敛了自己的行为，又说了句一定要把他安全带出来。秦彻不再理他，带着人就闪了进去。酒吧内，我被那名激动的男子勒着脖子躲在舞池的一角，冰冷的刀一直在我面前晃悠，我神经紧绷的快要死了。秦彻动作小心又利索地寻找了一处隐蔽位置，然后迅速趴好，调整成狙击姿势。段虎和齐飞同样隐蔽好。秦彻从瞄准镜里锁定狙击目标，突然他的目光顿住，慢慢，那不是嫂子吗？段虎以为看错了，他微微抬头后又从瞄准镜里重新确定了遍。秦队隐蔽，等待命令。耳机里传来秦彻沉冷的命令。